上7天班的同事一起去，大型忘忧森林，听说是树都长得蛮高的。那我要上路喽，带你们去看我的小白。等一下就要驾车前往澳洲版忘忧森林喽 ，Let's go， 出发喽！在300公尺处，现在导航。我想来澳洲真的是要带2只手机耶，不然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录影，跟大家分享我的生活。然后我现在就在开车喽，向左转。在澳洲啊，这边都是右驾，道路都是靠左边的，所以来这边呢，如果是新手开车，可能必须要熟悉一段时间。那我之前去年呢也没什么在开啊，但是我今年就开得很顺，所以我们现在就让我安全上路喽。好了，我们现在跟就是我上班连续7天的好同事们一起出游了。好，他们感觉好像快要死掉了，会吗？哎，要说话啊，要说话啊，要说你会累吗？还好。哦，好，他连续上7天呢，真的是会爆肝。所以我跟在你们后面吗？对。好，所以我们要走了，是不是？这么突然？好，那我们会合之后，我们准备要离开了。那这边就是离我住的地方半小时的 Harvey 的一个小镇。好，我事不宜迟，先走喽。地段不熟的关系，就请就是前方那位我们的同事带我们去，我们看一下美丽的风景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到了这个不知道是什么地方，哎呦，真漂亮呢！这里，哦，这边是一个美丽的美好风景。最雷队友，先滚！啊，你最棒了！好，现在是要拍完美照吗？这是我们的 Nora。请问是鸭子吗？我们的忘忧森林在哪？天哪，我们的忘忧森林在里面。好，我们要先往里面走了，等一下再出来拍完美照。OK，Let's go， 开心吗，各位？好像没有很开心哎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我好像导游哦。啊，我根本不知道什么，这里是哪里？导游是这位，他叫 Sandy， 是上班的好同事。你们看到后面了吗？要拍我啊！哎，你们怎么可以离开我的镜头？不要你提出要拍一下。好，那边后面呢就是干枯版的大型忘忧森林，但是我觉得还蛮漂亮的。在台湾的忘忧森林呢，就是你踏进去就可能鞋子就先再见，但是我现在看到那边呢都是绿绿的，就是底下都是绿绿的，我相信一定超美。听说之前呢，这边那边底下都是有水的，然后因为应该是最近火烧严重，加上夏天的关系，所以水都再见了，所以可能5到9月的时候下雨季这边比较有水。这边全部看到的都是干掉的树，然后它们都没有上面的叶子，是一个很壮观的景象。很像小森林冒险，我觉得超酷的。这个地点在哪里呢？我到时候用 Google 地标，但是在这边是完全没有收讯。在澳洲很多地方都是完全没收讯的美景。然后这个树很干哎，这树我觉得你需要保养。小树们，你们要好好长大哦。可惜有可能你们已经过世了。我现在一直往后走，会发现其实后面呢，那边后面还有就是一大片的干枯的森林，这样。这边是失落沙洲。我不是已经要离
我现在的目标是爬到我眼前这一棵呢倒塌的树，然后拍个感觉好像是在飞行的样子。好，我现在要爬上去哦。在这棵树上面，然后这棵树是已经倒下来的。那我先放它下去了。你要扶我啊！哎，我是淑女哎。好，这一秒你不是没队友。我现在为什么说叫我帮他保保险？然后他说啊，为什么会受伤？哎，帮我拍照。我们现在跟大树拍完照，我现在要来湖边，超级无敌美的湖。然后这边呢，不知道有没有被烧过，但就是很多树都已经生命尽头了。希望那些树可以投胎变成更好的树呢。我现在要跟湖拍照了，耶！那我们今天的行程呢，就是一个很 chill、非常 chill 的一个行程。这边就是你被杀了也不会有人救你的地方，因为进来完全没网路。我觉得我们以后可以带一杯咖啡跟一些零食，然后带野餐进来这边野餐，你觉得如何？这边真的非常漂亮，可是走进来可能要步行大概10至15分钟才会到达那个湖，然后你走大概5分钟就可以看到那些干枯的森林。那这边的位置呢，我会再标给你们喽。各位，那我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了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订阅、分享、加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不要忘记哦。我们下礼拜见吧，拜。